是不是都没怎么开？对啊，都没开啊，他都没再开啊。跟我们买多久？4年，快5年了啊。我记得当初是原版件，几乎都没再开啊。都没再开啊。他前几天跑去找我，我说你的车到底有没有在开啊？他说没有。那当初为什么要买？对啊，圆梦，因为他现在得癌啊。得癌，不方便讲话。对啊。那时候他跟我老婆说就圆梦嘛。对啊。真的没开。对啊，都发霉了，都发霉了，因为都没再开了。对啊，都放着。它整台都很漂亮，就跟给你们的时候一模一样，只是发霉而已。那个要美容一下，换一个叶子吧。有换过什么耗材之类吗？应该都没有。机油哦，机油这样子就正常保养的。OK， 没问题。贷款还有对不对？对。所以要帮你结掉，我查一下资料。今天是下班过来？没有啊，我上大夜的啊，他现在没有在上班了啊。哦，现在要定期回去医院。对啊，他今天才回诊。我跟他讲说，他现在这样子没有再开就卖一卖了。对啊，放着是放着。他每个月在这边缴贷款。我看也还好，就微剩有啦，因为可能放着也是。他说那个火星塞有换过而已，有换过，就这样。对啊。今日的最后一站，高雄。我们可以回家了。这台车其实有故事啊，因为刚刚车主因为生病的关系，比较没办法讲话。然后这台车大概4年多前我们买的，然后车主其实他工作20几年，都是在同一间公司上班。那时候问他为什么要买这个车，他觉得说想替自己圆梦一下，他觉得开 BMW 很帅，坐在车上听音乐的那种感觉，他想要享受那种氛围。那其实他现在也圆梦了。这4年多来，我刚刚看里程，他大概跑1万出而已，等1年跑2500，因为化疗的关系，这2年都没有再开，所以他干脆就是把它卖掉，所以我们又再把它收回来了。希望他可以早日康复啦，因为他现在每个月都要回去化疗一次。OK， 那现在几点？差不多9点，回去应该12点多，走吧，回家。